一抹素云，几度疏离，流年寂寥已侵染了岁月的山岚。凝望光阴的彼岸，掬一弯如水的情愫，携一缕纤瘦的月华。我痴然数问，那一阙阙婉约别后的青词，是否轻揽着你今生眷恋的柔然，静拂素笺，赋一曲独幽，几干脆竹影斑驳，淡墨晕染新月残。见万丈红尘为肆意的背景，一颗素心编织前行于绿肥红瘦的岁月。回眸，那流年里散落的尽是幽浮的迷惘，一纸凝烟，心结纤纤。重重叠叠的文字，则渐渐在水中秋染出幽冷的沉默，浮生若梦。回眸处，姹紫嫣红已赋了断井残垣，宛然幽意，四野山岚，载眉千度，青龙化蝶心事，以流云为笺，清风作砚，容易红月下清泉为墨，在平平仄仄的墨韵里细数流年，折一阙雨霖铃，于空灵飘渺的三千烟水，静也如莲心事，将过往的碎影流光轻叠成一曲温婉的惆怅，于墨色之央，氤氲出的黛色忧伤，待到绿窗斜上月，风无痕，夜未央，却落一曲浮尘清唱，暗里红尘无解沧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